好也看到，那个是那孩子的人，要不然就买东西的不行的好。今朝低头求良言，月儿空照千里秋。抬头仰望北飞雁。等好久的是吧？啊，也7点钟。7点钟，等到6点半下来。6点半下来。一片孤城万人山，江堤何须远洋流，春风独度于本关。哎呦，慢点，慢点，安人出来，安人出来啊！黄河远上白云间。你说最近常想起我的小手和小脚，小手长大后再没有。等一下，赶紧吧，别。哎呀，别。干杯吧，我抬起吧。干杯，中午。我说这个很重要。哎，没中多很。可现在回家才发现，你们悄悄累弯的腰。下，快下，快下。下，真不行，那就没有。不的一瞬间，总看到你疼爱的微笑。如今不在你身边，你千万可别摔倒。叫一声爸妈，能有人回答比啥都重要。都说养儿养女为了防老，可你总说自己过得挺好。辛辛苦苦把我养大，我却没在你身边尽孝。你们一定要把自己照顾好，等我成为你们的骄傲。看着你们黑发变白发，我怕你们再等不了。是不是我们都不长大，你们就不会变老？是不是我们在撒撒娇，你们还能把我举高高？是不是这辈子不放手，下辈子我们还能遇到？多少钱？我一定好好。 28斤半，30斤是45是不？给45，给45，给45。